大家好，我是邱 Sir 啊，今天很高兴啊，我们来到这个正成集团呐、啊，哦，来这个给他们做一个专访哦。那正成集团呐、啊，啊，在我们这个业界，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是老牌子，五十几年的这个做我们这个电影啊，这个广播电视这个相关器材哦，一些世界有名的这个电影器材啊，什么 Arri 啦、Tiffen 啊，还有这个什么。Sacher 的脚架，还有 Manfrotto 哦，都是他们啊来代理的哦。这个在我们业界非常的有名。那我们今天非常荣幸来到这里啊、哦，要跟他们、跟各位网友啦介绍我们这个前面看到这个哈、哦，就是这个三轴的稳定器哦，这个是啊今年啊非常流行的一个设备。那我们等一下请到我们这个啊这个。产品经理啊，张、哦、先生来给我们做介绍。哎，哎，张先生你好，张先生你好，那个很高兴哦，今天来贵公司、哦。我们现在看到这两个产品哈、哦，这个就是我们现在非常流行的所谓这个三轴稳定器嘛。哦，这个是 Free Fly 厂牌的 Free Fly 的 Mobi，、这台是 Mobi 的 M5，这是 Mobi 的 M15。那差别在哪里？这整个差别上面来讲的话，是它的整个在承载的载重的不同、哦嗯。那这台是 Mobi 的 M5 它在承载五磅，大概是三公斤左右。三公斤，就一般我们的 DSLR 这一种。对， okay. 那再是 M15 它是属于比较专业的，是15磅，大概是7.8公斤左右、哦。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架设这个 FS7 的嘛？对，嗯，哦、那它跟目前啊我们在市面上所看到这么多三轴啊，嗯。那差别在哪里？因为我们也知道它的价位当然是比较高一点。嗯、那当然它的价值所在差别在哪里？因为很多网友他不了解啊，嗯、因为对不对？这个也有3万、5万的啊，还有7、8万的啊，也有10几万。那到底它差异点最大的差异在哪一边？第一个是它整个设计上面来讲，基本上大概都符合人体工学设计。嗯，那么你会看到基本上 M5、M15的话、嗯，甚至还有中间还有一型 M10，、嗯、对。那它的整个设计来讲，大概都是差不多人体的可以承载、可以手持的宽度。所以说我们会发觉 M5 跟 M15 实际上不会差太大，都在一个跟肩膀同宽的状况。另外一个是它几乎全机身全部用碳纤维打造，尽量的降低它的重量。那么因为很多他牌的厂牌可能会用一些铝合金啊或什么的，说可能虽然是标榜坚固，但事实上整个重量来讲的话就大大的提升。它这个carbon强度也够吧、哦？对，绝对没有什么问题。那这个旁边是塑件吗？还是？这个是铝合金的，就这个部分是会是铝合金的部分。对，那其他这方是塑料。对，因为其实把手的部分是用塑料部分做，那么一些连接点的地方采用塑料。那么其他部分都是用碳纤维下去。那它有什么特点？就是说跟市面上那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啊？第一个来讲的话，它本身它有自己的所谓的动态感应器，在整个架设的下面底部这边有所谓动态感应器，它可以知道侦测你所有相机的现在的整个动态范围。那么另外一个是它有所谓的 GPS 的部分。哦、GPS。对，那它这种情况下在户外或什么情况下你会。由你的 GPS 可以定位到你现在的本身的速度，那么它会应用程式，它会根据你现在的速度，可能是在走路、跑步，可能甚至在开车、骑马，或者可能是空拍，这种不同速度的话，它的程式会做不同的反应。哦，这样子。对，那不会像其他他牌的话，可能就是一个 GPS 吧？对，就没有 GPS 跟一些动态范围、动态感应器来侦测你所有的整个所有的机身的状况，那么它没办法依据各种不同的。应用或是各种不同使用的环境下面去做你的反应，所以整个程式上面只是用一套稳定的方式下去做，固定的一套，对，就是不管用在什么地方，就是这样子的模式，对。所以说它没办法，就是说精密的侦测你在不同的场景上，对，那是应用，那事实上还有一些，例如说它有所谓的。它的 A P P 的部分，对，它可以做一些程式上的微调，那么它可以。精准的帮你设定到，例如说你在运镜上面，你的 smooth 就是你的攀的速度是多少？因为可能不同的场景、不同摄影师需要不同的速度，那种感觉。那么另外一个是你在走路跟奔跑情况下面，你的手的会有一些晃动，晃动的角度也不一样。它可以设定你这些晃动的角度的，侦测你这些晃动的角度。例如说，你可能设定5度或者是10度，有时候是你跑步的时候，你可能设定到10度。那么在10度上面来讲的话，它可以把它当作是忽略的。他们是会要尽量保持在你是
水平的部分，那你可能走路的时候你不会晃动到那么大，可以设定成五度。那么跑步的时候，有时候你攀的速度可能会需要快，因为跑步那个身体整个的晃动，对，跟走路这样子就差很多。对，那可以角度差很多，甚至你车拍，或者可能骑着摩托车，对，骑马或什么时候，那整个晃动不一样，所以你可以根据你不同的拍摄的应用上面去调整你所需要的部分，所以说它可以做一些细部的微调，对，还有 GPS。提供你不同的那个场所的，就是速度，对速度，因为你拍摄上面的应用上面的需要。那这个 GPS 应该就是类似我们航拍，就是空拍用的那个，对，就 GPS 定位 ，GPS 定位嘛，对，所以说它是把整个这个技术移植到我们这个手持。对，因为其实 FreeFly 这家公司来讲的话，它最早是从做航拍开始的，那就是它做一些航拍的稳定设备，那它也把它这种航拍的技术转移到这种手持上的装置上面来，所以它对这方面的应用上面有很多的经验。那很多其他厂牌的也是，只是说，例如用空拍这种稳定技术直接下去做，但事实上他没有考虑到，事实上在手持上面也有很多不同的状况。对，那跟飞机上和手搭，你要爬楼梯，高低的落差。对，你空拍只有一个高低的那个嘛，或是可能或是只是前进后退的，或是一些倾斜仰角，或是一些可能。空拍机的震动，但是事实上跟一般你可能在手持稳定上面，你走路上的震动跟跑步跟坐车上面车子移动上面的震动，事实上是完全不一样的。听说这个 FreeFly 今年啊有开发一个这个秘密武器啊 ，Movi 的一个这个体感遥控器啊，因为我从网络影片看到，哇，真的是啊身体跟着动，它这个云台就可以跟着调，是不是？对，就是这一个。对，就是看到的，就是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 Mimic， 就是它是一个类似要让你的使用者有操作 Movi 的感觉。那么它只是个接收器，是个非常小。那么所有以前买过 FreeFly 的客户也都可以再买加买这个遥控器。这个发，这个是发射。对，这个它再装一个接收就对。对，就要看一下，你就可以直接做它整个体感遥控。那么你整个它就会完全 follow 你现在的动作。那么如果说你再配上一些所谓的无线图传的话，你事实上就可以在你的荧幕上面直接看到你现在摄影机所看到的画面，所以也可以让摄影师可以很专心的在于取景的部分。那另外一个操作 Movi 的摄影师的话，他可以很专心的在于说他的走位部分，例如说在一些比较拥挤的场所，一些可能是婚礼的现场啊，或是办公室啊，或是可能一些可能要拍这些特殊场景，搞不好是一些市集或什么时候，摄影师他可以很专心的说 ，OK， 大概要怎么走，他就走他的路线，对，就是注意一下你的路，但你的真的说的控制摄影师那个由另外这个对用这个东西来控制，那完全可以，我看给我玩一下好吧，来我体验一下你看镜头左右上下，而且它反应速度非常快，几乎是即时的。对，因为我现在感觉到，就是说，你看我稍微动一点点，它就动，几乎没有 delay 所以轻轻的动，它都可以感应到。你看我现在轻轻的动，它都感应得到，这个弧度比较大，轻轻的动，确实不错。这个反应非常好。来搭配上无线图传的话，你摄影师就完全看到你现在摄影机所拍到的即时的画面。对，我现在看到的画面就是那图传是靠哪一个？就是看旁边看到这个 Paralink。哦 ，Paralink。对，这是一个 Paralink 的 Triton，它大概可以到250英尺。250英尺。对，那大概将是150米的长，距离。所以非常的快，所以就是 HDMI 的。HDMI。对，那可以搭配上这个的话。这边发射。那这边是它的接收。接收端是这个。对。而且它是一对多的，所以说你事实上它有点类似广播的方式，也就是说你只要再多买接收器的话，你就可以有很多的。它是用频道吗？有。对，用固定定频道的。那你就我只要有5个也可以。对，一个发射可以对5台。对5个，在这范围内都可以接收得到。那他买的时候是可以单独买发射器吗？对，可以加买。对，可以加买。那就是接收器加买，发射器只要一个。对，那这种情况下，很多情况下，例如说你可能是。像 Movi 这种情况下的话，可能是操作 Movi 的摄影师一个，那
另外一个取景的摄影师一个，导演也可以，也可以一个，场记也可以。我之前那个有一个导演，他就是要无线的，对，哦，因为导演要看嘛，以前拉线不方便，然后他有一些，图传的画质又不好，对，所以他希望有高画质的，那这个来讲的话，就是 Full HD 的一个传输嘛，对。我 Full HD 没有 delay， 没有 delay 的，对，几乎算是几乎是完全是实时的，几乎是同步，哦，那这效率非常好，哦，那当然就可以运用这个图传，就是有150公尺的距离，对，哇，那就很好用啦，其实30到50就已经很足够了，而且那假如说可以用在那种 EOP 也可以用。可以，但是因为它是 HDMI 的，那如果说是 EFP 啦，或是 ENG 的话，那可能就是对，或是它有另外一款是 SDI 的比较专业的版本，那就是 LX， 那是另外一那个，那这个距离其实是够的啦，一般我们在用其实都够的，